不一样，都一样，所以我们不用担心说，哎，他是用这个，他像网络上有些人在担心，你起码走在喝啊祷告，对，这个司机赶快对，赶快好一些，好起来。不是，他至少有伤害罪，是不是重伤害罪？对，一定有伤害罪，对，有强制罪。强制罪如果有抢手机，确实有强制罪，或者抢劫罪。可是抢手机不是他抢的话呢？就是分别嘛，个人分摊嘛，对，看是谁嘛。他现在很确定是打人的部分，会有伤害，会有毁损。如果车子有坏掉，伤害毁损，那你到底有没有付车？这有可能和解就没事吗？会。如果说这个人，因为我们的伤害罪是告诉乃论之罪，对，那除重伤罪当然不是啦。那如果伤害罪告诉乃论之罪，如果最后这个司机就是复原情形非常良好，所以司机是提告了吗？提告了，提告的，所以地检署才会。但他们只要和解的话就没有刑责。和解。